快看！60岁的老妈妈终于忍不住要处理这个木桩子，心里还有些犹豫，但搬家在即，老妈妈也只好将它处理了。原本打算卖个100块就很不错了，可小伙却给了老妈妈800块，说是图个吉利，就迫不及待将木桩子切割下来，立刻拉回了家。一路上的速度真叫一个快，生怕周围的邻居看到后说3道4。可想而知，小伙平时没少折腾。正在此时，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，小伙恰好与买菜回来的老婆碰了个正着。老婆看见小伙车上的木头，气得要命，说你又干了什么好事，又浪费钱，你整天搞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到底有何意义？小伙子看到老婆生气，心里有些慌乱，但仍然试图解释，亲爱的，你误会了，这木头其实是有它存在的价值，我打算好好利用一番，成品绝对会令你喜欢。小伙子继续解释道，我有一个想法，想用这块木头制作一个独一无二的取暖炉，作为礼物送给老丈人。你记得老丈人总是说冬天冷得让人透不过气来吗？我想这个取暖炉不仅能给他带来温暖，还能让他的生活充满乐趣。关键它还是多功能的，现在天气慢慢转凉了，到时候你就会知道它的利用价值有多高。老婆听了小伙子的解释，虽然还是有些不理解，但她看到小伙子眼中闪烁的热情和信心，决定给他一次机会。好吧，既然你已经决定了，那就试试看吧。但你要记住，如果这次再浪费钱，那你得为自己的行为负责。小伙子感激地点了点头，他知道这次机会来之不易。他小心翼翼地将木桩子搬进工作室，开始研究设计图纸。他想要打造一个既实用又具有艺术感的取暖炉。在制作过程中，小伙子力求让每一个细节都达到完美。手工艺术是传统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，它凝聚了手艺人的智慧和辛勤汗水，一雕一刻都展现了手艺人对美的追求和热爱。他们用双手创造出了无数精美的作品，让我们感受到了生活的美好。然而，如今手工艺术面临着被遗忘的危险，因此我们应该伸出热情的双手，为手艺人点赞，为他们精湛的技艺喝彩，让我们的点赞成为他们继续前行的动力，让手工艺术在传承中焕发出新的光彩。让我们一起行动起来，为手艺人送上最美的赞美，让他们的辛勤付出得到应有的回报和尊重。取暖炉终于完成了，它造型独特，功能齐全，不仅能让室内温暖如春，还能当火锅炉子用，和几个朋友吃个烧烤，聊聊人生什么的。这也太棒了！小伙子看着自己的作品，满意的笑了。他知道这份礼物一定能令老丈人喜欢。很快，这个作品吸引了全村人的围观，人们纷纷聚集在一起，好奇地探讨着它的来历和意义。有的邻居赞叹着它的精美工艺，有的则惊叹于它的独特创意。国庆节当天，小伙子带着取暖炉来到了老丈人家。老丈人看到这份礼物，激动不已，连连夸赞小伙子的用心和才华。他亲自点燃了取暖炉，室内立刻充满了温馨的氛围。看着老丈人满意的笑容，小伙子心中也充满了喜悦。不知大家觉得小伙的设计如何？如果是你，你会喜欢这个礼物吗？评论区说说你的想法，我们下次见。